Hello， 我是卡老师。这段时间我都在教同学还有同事在弹这个吉他，勾起了很多初学吉他应该注意的事情。那今天我们一起来谈一谈这个话题。卡老师在40多年前开始弹吉他，有很多学吉他的人基本现在在我来说已经是想当然，没有再继续的去想。但是这一段时间在教初学的同学还有同事，他们问的问题就让我再想起了一些基本的问题，比方这个指甲应该是怎么样处理，左手跟右手有没有不同，什么时间要用脖子，这是在我来说已经是身体的一部分，从来也没有再想这个问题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左手的指甲一点也不能留，因为在按弦的时候有指甲，很容易碰到其他的弦，因此左手是绝对不能有指甲的。伸出了一点呢，我马上就出去了。但是相反来说，右手是不能没有指甲的，没有指甲弹出来的音色萌萌的不好听的。但是因为每个手指的功用都不同，比方拇指应该留的指甲最长，食指可以不用这么长，中指呢可以比食指长一点点，而无名指应该是最长的。弹的时候，这4个手指是这样放的，拇指是负责这个第6弦、第5弦，还有第4弦。那比方有些人的错误手势是这样的，那这很明显，当拇指弹完这个4弦，它会碰到这个食指，而食指弹完这个第3弦也会碰到这个拇指。手型对了之后，你可以弹得很快。那首要条件是你的指甲够长啊。假如你真的没有指甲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可以用拨指。拨指是怎么样拿的？这个是很简单的，这是我们平常呢给星星手势，用拨指可以做节奏吉他，比方当然也可以做分解和弦。所以你可以听到用了拨指，你就不用留着指甲了。比方你还是习惯这个勾指，还有你不一定弹这个民歌吉他，比方你弹这个古典吉他，你就一定用手指了，那就一定留指甲了。还有比方你喜欢弹尤克里里，也是经常用指甲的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分析了弹吉他的人应该怎么样处理指甲的问题，还有说过有关这个弹吉他的手型跟脖子的运用。假如你希望多学一点吉他的知识请多留意我的视频。我是卡老师，喜欢我的视频的，请你关注、点赞及转发。再见。